明朝的这个杨尚书杨柱呢，他是江苏苏州这边的人，他有一天做梦呢，梦到有一个一户人家的这个园林哈，就花园，那里面呢大概有种很多水果树，他就拔了两棵水果树的两棵的李子来吃。那梦中呢，他醒来以后呢，觉得很惭愧。觉有自诵，就是觉得很自责，说在梦中里面怎么动了这个邪念。所以我们这个表述说，我们这个妄想呢，啊，我们的妄想在做梦的时候呢，我们的妄想都还在起作用。啊，觉有自，他就醒来以后呢，他就觉得自己很自责。他就是说，是我平常修持功夫不够，我对意跟力呢，我不明白，而且心地不清净，啊，所以才会在梦中呢偷摘别人的李子来吃，故自持。那为了这样呢，他自己呢责罚自己呢几天不吃饭。那么这一段呢，也给我们一个很大的显示呢，啊，连在梦中都不能够犯错。梦中都不能够犯错哈。那么有些莲友呢，他有些莲友修的修行的时候呢，他也很好，就用现在的老和尚这个拨经机，哈，就放的佛号，放的老法师的念的南无阿弥陀佛的佛号。那么晚上这样睡觉呢，一来可以安眠，二来呢，那心念呢就在念佛声中呢安眠，这样也好啊，用这个方法很好。心地呢容易清净，啊，有人讲说呢，平常念佛，啊，不如呢这个梦中念佛，那梦中念佛呢，不如呢病中念佛，那病中念佛呢，不如临终能念佛，啊，这个念佛功夫就是这样，你要一次一次的提升哈。